家人们注意看，把土豆放进大米里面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美食。这个做法很多人都没有吃过，我也是头一次做，没想到竟然这么好吃。我也是跟一位50年老厨师学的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大碗，根据家里人口的数量准备适量的大米，倒入清水把大米淘洗2遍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控干水分，直接放入电饭锅中，用勺子给它铺平，先放一边备用。接着准备2个树底下挖的土豆，用削皮刀削去外皮，再用土豆把刀切成滚刀块。切完之后，直接放入大米中，给它铺平。再倒入和平时蒸米饭一样多的清水就可以了。电饭锅内胆放入电饭锅中，按煮饭键蒸12分钟即可。我们准备几颗小葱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把它切成葱花。再准备一把香菜，切成小段，切完一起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青椒，把它切成细丝，再切成小丁。同样再准备1根红椒，也切成小丁。切完装入另外一个盘中备用。空碗中打入3个刚刚顺产的鸡蛋，用黑色的筷子充分的将蛋液搅拌均匀。锅中倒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以后倒入鸡蛋液，开大火快速的将鸡蛋滑散炒熟，然后放入青红椒丁，加入1大勺的黄豆酱，少许的清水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翻炒出酱香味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出来的鸡蛋酱香味浓郁，非常的好吃下饭。10几分钟之后，我们的大米已经蒸熟了，用小铲子把土豆给它碾碎。朋友们视频都看到最后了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一个农村出来教做菜的孩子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。今天这条你就免费点一个小星星吧，非常感谢。将它盛出来装入大碗中，放入葱段、香菜，倒入炒好的鸡蛋酱，有条件的话再放入18粒花生米，戴上一次性手套，充分的抓拌均匀。最后再用生菜或者是白菜叶子包起来就可以开吃了。这就是非常好吃的东北包饭，比大鱼大肉吃着还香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如果你也喜欢就收藏起来，在家试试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家常美食视频，下个视频再见。